子、圣灵的名，在主日的早晨，我们同心敬拜。主在圣殿中，大家都当肃静，大家都当肃静。默祷。喜乐平安。今日早晨，我们又可以一起来赞美神，因着耶稣的美好，就使我们更加的期待与珍惜每一次与主的相会。每一天有耶稣，我们一同来赞美。
给我们的盼望，丰盛的生命是他赐给我们的应许。我们真要起来欢呼，起来赞美，歌颂那伟大的全能主。扬声欢呼赞美，赞颂我的王，高声颂扬欢唱，哈利路亚，每个主我的天，赞颂赞美他，我的王是如血的流基督呢，好使我们能够在患难时，因着认识神而信靠他；在忧伤的时候抬头仰望神，甚至在怀疑的时候，可以选择相信他。求神的灵来指教我们，从心里相信，口里承认他是主。让我们一同来敬拜。是的，独有他是圣的，他是基督，他是永生神的儿子。我们要一同来宣告，来敬拜。耶稣因你圣名，我们敬拜。耶稣因你圣名，我们敬拜。跪下在你面前来敬拜。耶稣因你圣名，我们敬拜，也承认你是主。
后，求神让我们看见，他要给我们丰盛的生命，是在每一件大小事下都要认定他。让我们一同在神的面前来安静，寻求神圣灵的带领，学习凡事交托。以下是起应文，我们要继续用诗篇第8篇来敬拜主。今日起应的经文在诗篇第8篇，请参照手边的周报或2旁的投影幕目，由4会起，会众应。最后一句我们同声来读。诗篇第8篇第1节：耶和华我们的主啊，你的名在全地何其美！你将你的荣耀彰显于天。我观看你指头所造的天，并你所陈设的月亮星宿。别说人算什么，你竟不念他；世人算什么，你竟眷顾他。你叫他比天使微小一点，并赐他荣耀尊贵为冠冕。你派他管理你手所造的，使万物，就是一切的牛羊、田野兽、空中的鸟、海里的鱼，凡是行海道的，都伏在他的脚下。请耶和华我们的主啊，你的名在全地何其美！我们一同来思想话。赞美耶和华，他的名在全地何其美！请会众起立，我们一同来颂赞真神之爱。一同来祷告。充满慈爱怜悯的耶稣，我们要赞美你，你是好牧人，
时刻的引导看顾我们。我们要赞美你，因你是胜利的君王，使我们靠着你常得胜。主啊，我们要向你献上感恩，因你是我们的平安，是我们的安慰，是背负我们重担的神。圣洁荣耀的耶稣，求你光照我们内心一切的黑暗，使我们自己可以脱离卑贱的事来侍奉你。也求你医治我们背道忘恩的病，使我们不失去你的救恩与盼望。求你怜悯台湾，在人人自危、恐惧不安的时候，让百姓看见你是平安的君王。求你让国家的百官元首能够认识真神，行公义，好怜悯，存谦卑的心，与神同行，成为百姓之福。也呼求主引导教会在暑期的每个宣教行动，求充满你的智慧、能力与同在，使各个团队出征必胜，赢得灵魂。我们要为今日讲台的赵传道祷告，求你圣灵充满他，使赵传道释放信息满有能力，使听到的虚心领受。愿主日的早晨，赞美你荣耀的声音遍满各地。我们如此祷告，是奉主耶稣基督圣洁尊贵的名。阿们。弟兄姐妹，请坐。以下是献诗，今日献诗的曲目是《我要用你》，请合家诗班。你虽然伤。
家诗班。以下是读经，请翻开周报的第3页。今日要读经的经文在撒母耳记上。撒母耳记上第1节，非利士人招聚他们的军旅，要来征战，聚集在属犹大的梭哥，安营在梭哥和亚西加中间的以弗大。扫罗和以色列人也聚集在以拉谷安营，摆队列舞，要与非利士人打仗。从非利士营中出来一个讨战的人，名叫歌利亚，是加特人，身高6寸01虎口，头戴钢盔，身穿铠甲，甲重5000舍克勒，枪杆粗如织布的机轴，铁枪头重600舍克勒。有一个拿盾牌的人在他面前走。第10节，那非利士人又说：“我今日向以色列人的军队骂阵，你们叫一个人出来与我战斗。”扫罗和以色列众人听见非利士人的这些话，就惊惶，极其害怕。45节，大卫对非利士人说：“你来攻击我是靠着刀枪和铜戟，我来攻击你是靠着万军之耶和华的名，就是你所怒骂带领以色列军队的神。”47节，又使这众人知道耶和华使人得胜，不是用刀用枪，因为征战的胜败全在乎耶和华，他必将你们交在我们的手里。正道，今日正道的题目是决战时刻，信靠神。恭请赵茂文传道。牧师、弟兄姐妹，主日喜乐平安。在今天早晨，我们从经文当中看到了一个非常生动的画面。这个画面是以色列的宿敌非利士人，他们正集结了大军要攻击以色列人。我们看到，这是一场以色列人应当有十足把握、有胜算的战争。但是，就在战争一触即发的时刻，却出现了一个超级的巨人，让非利士人稳占上风，耀武扬威。以色列面对了一个空前的危机。弟兄姐妹，我们要问的是，这是不是也是我们人生的写照？也是我们人生生活当中，我们常常会有这样的强敌，这样的宿敌，准备攻击我们。今天爱我们的上帝要帮助我们，他非常的爱我们，他要帮助我们在这样决战时刻可以得着全面的胜利。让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主耶稣，我们感谢你，因为你的信实、公义、全能，在我们当中要拯救一切在患难当中的人。我们感谢你，因为你说凡投靠你的，就有顶级的平安，全方位的保护。今天早晨，求主与我们每一个人同在，听我们祷告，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们。在今天的经文当中，我们看到以色列正面对大敌当前的时刻。在这个不容易的时刻，以色列面对一群可恶的强敌。这群强敌是谁呢？这群强敌就是一直在欺负他们的这些非利士人。我们看到这些非利士人，他们无论在人数上、在战术上、在武器上，都占了极大的优势。他们的优势使他们不断的侵略、不断的抢夺、不断的羞辱、不断的凌辱这些以色列人，让这些以色列人既恨又怕，非常的无助，只能躲在山洞里面，不敢出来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这些以色列人，他们是有胜过这些非利士人的。在4世纪时代，有参孙，有撒母耳，甚至他们的王扫罗王都曾经让非利士人大大
打过败仗。但是这些非利士人并没有因此就放手，这些非利士人一直都是以色列人最凶猛的对手，最沉重的威胁。他们不断的攻击，不断的侵略。弟兄姐妹，是不是我们的人生当中也有这样子的强敌？它让我们总是担心，总是恐惧，总是觉得无助，总是觉得愤怒，总是觉得绝望。弟兄姐妹，在我们的人生当中有这样的强敌，但是我们在今天早晨，我们希望在这样的战斗当中，我们是可以不用再失败，不用再受伤。我们多么期待，在今天早晨，我们在这样的面对这样的战斗当中，我们可以不再逃跑，不再投降。这是以色列人当时的战场，他们面对了一群可恶的强敌。我们看到他们更面对一个可怕的巨人。非利士人他们派出了一个非常高大的巨人，大家猜猜看，这个巨人有多高？我172公分，他有300公分，哇，简直就是一个非常巨大的一个战士。非利士人就是派出这样子的战士出来挑战。他从小就接受战士的训练，身经百战。更可怕的是，他的手可以拿非常沉重的枪。这个枪，光是他的头就有7公斤。大家可以想象7公斤吗？有很多小朋友是没有办法拿起7公斤的东西的。但是这个巨人，他的枪的头就有7公斤，他的身上可以穿戴57公斤非常厚重的盔甲。他的口里不断的叫骂，不断的威吓，不断的怒骂，不断的在羞辱人，不断在狂傲的说一些伤害人的话，非常的可怕。这些以色列人没有一个人敢出来，他们都躲在营寨当中。我们看到第11节的经文，形容这些扫罗王跟以色列人，他们听见这人说的话就惊慌，极其的害怕。24节告诉我们，以色列众人看到那人就逃跑，因此没有一个人敢出来迎战这个歌利亚。弟兄姐妹，这个歌利亚不是在当年的时候有，在我们人生当中也有这样子的歌利亚，不断的得意、嚣张，不断的狂傲，在欺负我们。在我们人生当中的歌利亚，他就是用2种武器。第一个武器就是恐吓、威胁的话语，口里不断的咒骂，不断的说负面的话语。第二个武器是他告诉你，他有一个非常强大凶猛的兵器，如果你敢跟我挑战，你就受命早死，简直就是一个不可能的任务。因此，我们看到这样子的歌利亚在我们的人生当中是非常可怕的，有许多人他们胜不过这个歌利亚。因此，在这个当年的战场，或是在我们今日的战场，我们都必须要面对这样子的歌利亚。然而，在这个战争当中，我们看到以色列人不仅要面对一群可恶的强敌，一直在欺负他们，更要面对一个他们胜不过的歌利亚站在面前，他们也要面对他们心里面已经存在的恐惧、那个害怕、那个软弱。他们已经不再是神荣耀的儿女，而是一群可怜的血。弟兄姐妹，在以色列众人当中，没有一个人敢接受歌利亚的挑战。第16节的经文告诉我们，这个非利士人，他早晚都出来骂阵，他早晚都出来骂阵，有40天之久。这40天，以色列并没有做些什么，他们就只有等着他的骂阵，每天的大声的叫嚣、羞辱、讥笑，他们变成笑柄，因为没有一个人敢出来接受歌利亚的挑战。
弟兄姐妹，在以色列当中，其实他们有机会，因为曾经扫罗王打败过最凶猛的亚门人与亚玛利人。曾经扫罗说，如果有人可以打败这个歌利亚，我就要赐给他许多的财宝，赐给他我的女儿，让他当太太，免去他们家所有的赋税，一切的劳力。但是就是没有人自告奋勇，没有人主动出击，没有一个人拼死来迎战这个歌利亚，每个人都非常的胆怯，连扫罗王也是一样害怕。弟兄姐妹，我们看到为什么会这样？我们想过以色列军队，他们应该是很勇敢的，他们从国王到将士，竟然没有一个人敢出去迎战这个歌利亚，因为大家都很怕死。大家都很怕死，因此里面的恐惧、退缩、软弱、无助的气息就抓住了整个军队。弟兄姐妹，我们是不是也曾经也像这个以色列人一样害怕过一些人事物呢？是不是已经有一些负面的感觉、灰心、忧郁这些无助的气息、失败的气息？已经抓住我的心。如果我们一被这个抓住了，我们就会失去上帝荣耀儿女的尊荣、光彩、喜乐与信心。我们看到，当所有人都害怕歌利，当局势越来越对以色列人越来越不利，我们要想，难道我们就只能坐以待毙吗？难道我们只能继续让这些仇敌得意，继续让这些仇敌不断的欺负我们吗？就在大家一筹莫展、束手无策的时候，我们看到一个年轻的牧人大卫，他出现，凭着他的出现，整个局势转变。整个局势改变了，因为以色列人他们可以扭转局势，他们可以扭转劣势，响起得胜的凯歌。接下来我们要思想的是，为什么大卫可以扭转这个局势？为什么大卫的出现可以改变这个战争，使以色列人得着全面的胜利？今天我们要来思想第一个，我们看到是大卫强烈的起义。年轻的大卫，他一听到歌利亚的骂阵，他立刻的反应就是：谁能够接受他的挑战？谁能够除掉以色列的羞耻？当上帝的民被人践踏羞辱，当上帝的儿女被人轻视嘲讽的时候，竟然没有一个人敢出去迎战，每个人都躲起来。神的儿女岂能坐视不管？岂能袖手旁观？弟兄姐妹，我们看到这是当时的状况，因此大卫不断的问，仔细的问，愤慨的在问，谁能够去？这个人是谁？竟敢怒骂永生神的军队？大卫非常关心战场上的每一个细节。每一个环节，每一个状况，因为他非常的爱上帝。大卫不是战士，但他却这么关心。他不过是一个小小的牧羊的少年人，但因着他对上帝的心是深深的连结，因着他的心是深深的爱慕上帝，因此他里面有一股对上帝的很澎湃的情谊，那样子很深厚的情谊。使得他虽然没有作战的经验，但是他能勇敢的上战场。弟兄姐妹，我们看到这是大卫的情谊。我们今天的情谊呢？过去在建堂的时候，我牧师一个人在教会的台前，一个人祷告的时候，还记得那2个主动加入的年轻人吗？我们还记得每一次当教会有需要的时候，就出钱出力的弟兄姐妹。每一次
每一年的暑假的宣教，就是有许多的家庭，合一的弟弟妹妹，诚心的工作的，少气的孩子们，投入暑假的宣教。他们是请了假，付了代价去参加。我们还记得每次的爱心行动，当一呼召一起来的时候，我们就早已发现，其实有一群人，他们已经预备好自己，随时待命。这是我们今天的情谊，这是我们今天对上帝深厚的情谊。求上帝帮助我们，对上帝的情谊可以带来决定性的胜利。弟兄姐妹，对上帝的情谊可以带来决定性的胜利。因为对上帝情谊的表现是在于第一时间我们对上帝的忠心，我们对上帝的话语的忠心，我们要忠于上帝的名字，我们要忠于上帝的家，我们更要忠于上帝的托付。求上帝帮助我们，对爱我们的上帝要有情有义，对爱我们的牧人要有情有义，对爱我们的父母亲要有情有义，对爱我们的家人更要有情有义。这一个世代是需要这样的情谊。求上帝帮助我们，让我们思想我们该怎么样做，让我们思想我们要如何成为那2个年轻人，成为那投入暑期宣教的弟兄姐妹，成为那教会有需要我们就可以出钱出力支持爱心行动的弟兄姐妹。第二个，我们看到大卫不但有强烈的情谊，他更有强大的信心。大卫年纪非常的轻，他没有打过仗，也没有穿过那厚重的盔甲，甚至他的身高比例跟歌利亚差太多了。所有人都不相信大卫可以打败歌利亚，就连他被带到扫罗王面前时，扫罗王都不相信他可以打败。一个国王自己害怕，他也不相信有人可以去打败。虽然他奖赏在前，但是当真的有人出来的时候，他还是不相信。求上帝帮助我们，当上帝的家有需要，大卫是直接用一个信心，他是用一个第一时间的信心，就是他相信上帝的名字大过一切的仇敌，没有人可以这样羞辱上帝的名字。我们看到大卫相信胜败的关键，是因为上帝的名字，是因为过去他曾经被上帝带领打败那些熊和狮子的经验，因此他相信今天上帝仍然可以帮助他。在我们面对许多生死关键的这个时刻，有些人是要面对期末考，有些人要面对这个上班的压力，有时候要转换工作，面对这些很不容易的。有些人是说没有工作就会影响他的生计，那叫生死存亡关键。有些人考试考不好，心里面就毫无预足。我们看到当他们面对这些关键的时候，第一个优先就是全心的相信上帝的话，全心相信上帝的应许，全心相信上帝的保证。在我们当中有许多人，他们是这样子相信，是这样子的得长。我们看到，当上帝在我们当中做成这细心的工作时，我们可以像大卫一样宣告：神就用他自己的名字来帮助我们，来保护我们。我们看到，当上帝可以用他的大卫仆人来打败这个歌利亚时，我们的生命也能够打败我们生命当中的歌利亚。在四川大地震的时候，曾经有一个女孩子，她被这个瓦砾堆埋了26个小时，后来她被救出来，她的双腿膝盖以下需要截肢，她的女儿已经在那场意外当中已经失去了生命。
她的先生因着这个意外，因着他没有办法接受他的妈妈，就是这个女孩子的婆婆，还有他自己的女儿死掉的这样子的伤痛，他要跟这个女孩子离婚，因为他每次看到她的时候，就会想起他的妈妈，他的女儿。这个女孩子无法接受，但是她心里面有一股力量，帮助她。因为当她在大地震结束的时候，开始有人传福音给她。其实她根本没有，她已经要失去那个求生的希望。在大地震当中，那26个小时当中，她已经失去了这个求生这个欲望，她已经没有这个想法，她几乎要放弃了。但是因为她心里面想到，如果真的我可以能够活着出来，那一定是有一位上帝的作为。后来她把这两件事情连结在一起，她发现原来耶稣就是那位救她的真神。她心里面打定主意，我要全心的相信他。但是挫折挑战并没有就这样停止，因为她开始天真的、乐观的觉得我可以穿上这个义肢，好好的走路像以前一样。没想到她发现，每当她要去练习、尝试的时候，那个义肢就不听使唤，没有办法动，让她好挫败。她根本就要放弃。后来她根本不想再去穿戴这个义肢，因为她想说，反正我这样子也没有关系，坐轮椅也是可以走路。但是有一次，她在家里，她的父母亲不在，她必须要一个人去上洗手间。这时候她就急了，没办法，总不能就地解决，所以她就开始找那个义肢。找到了之后，她就穿上这个义肢，因为很不习惯，因为很久没穿。她就扶着这个墙壁，一直慢慢的走，走到浴室当中。这个浴室里面，浴室里面有水，她不知道，因为义肢没有感觉，所以她就这样子跌了一大跤。当她爬起来的时候，看着那个浴室的镜子，她吓了一跳。哇，她的左半边摔得鼻青脸肿，淤了一大块。她开始觉得受不了了，她觉得上帝不是很爱我吗？你已经把我从那个这么大的危难当中救了出来，你为什么还要让我继续承受这样的痛苦呢？她开始不断的抱怨，她开始在生气，但是她生气归生气，但是她还是打开了圣经。她打开圣经的时候，很奇妙，有一句话是在以赛亚书53章第5节，他说：“因他的过犯，他为我们的过犯受害，为我们的罪孽压伤。因他所受的刑罚，我们可以得平安；因他所受的鞭伤，我们可以得到医治。”这句话深深的触动他的心，安慰了他的心，因为他知道原来不是我自己去承担，不是上帝把我救出来之后叫我自己再去努力，而是上帝早就已经走过这样辛苦、这样受苦的路，他非常感动，他有力量，他信心回来了，所以他就可以不断再去练习。练习的过程当中，越走越好，甚至有人请他去跳舞。一个已经没有膝盖以下的一个女孩子，她虽然是一个舞蹈老师，但是她要怎么样去跳舞？后来有人请她在一个很大的舞上面去跳舞，后来她成为非常有名的那个演说家。后来她写了一本书，来见证耶稣在她生命当中的作为。弟兄姐妹，这样子的一位姐妹，可以成为我们的榜样。我们在我们信心最失望的时候，我们知道许只是在这礼拜3要做最后一次话语。我们相信他能够一路走过来，是因为他对上帝强大的信心。我们也看到许多弟兄姐妹在生命的痛苦当中，并不含糊，仍然坚持聚会。这是上帝给的信心，也是宝贵的信心。弟兄姐妹，大卫不但有强烈的情谊，他更有强大的信心，他还有一个强悍
当大卫听到歌利亚骂阵，他立刻的反应就是谁能够出去挑战他？谁能够除掉以色列的子民？大卫立刻的回应，迅速的回应，毫不考虑的就奔向战场。如果你看那个经文，经文上面写，他是直接就拿起这个石头，他选好石头上战场的时候，就直接拿起这个石头直接作战。他就是迎头痛击这个羞辱上帝的非利士人这个歌利亚，只用了一颗石头就正中这个歌利亚的额头，歌利亚那巨大的身躯就立刻的应声倒地。弟兄姐妹，这是一个多么大的胜利！因为没有人相信一个牧羊童竟然可以胜过一个身经百战、从小接受战士训练的歌利亚。因为大卫的旨意，因为他的行动。弟兄姐妹，因为大卫的勇敢，所以换来以色列全面的得胜。在今天我们所要做的就是行动。什么是我们的立刻的行动？什么是我们有情有义的行动？什么是我们只凭信心的行动？弟兄姐妹，我们的决战的时刻，这个关键是信靠神，是你必须要像大卫一样，真心的、全心的相信上帝的话语，相信上帝的应许，相信上帝的保证。而你要操练这样子的信心，这样的信靠神，你必须要从平日的生活开始操练，你必须要从平日的最小的事情上面的信靠开始学习。我们必须要在晨祷当中就位，因为晨祷一定有我们。祷告是守护我们的战线，是为我们的教会守护的最好的战线。奉献一定要有我们，奉献一定要有我们，因为当我们奉献的时候，上帝会赐福给我们，他会赐福我们的家人，赐福我们的教会，赐福我们所有周围一切的人。我们一定要爱神爱人。弟兄姐妹，昨天晚上，我看到一个弟兄，他跟另外一个弟兄发生争执，我们非常的难过。但是今天早上有一个恩典，当他接受辅导，在辅导的过程当中，我听到一句话，是爱神爱人。如果我们心里有神，我们就会爱我们周围看得到的人。如果我们是一个自我中心，我不想爱神爱人的人，我们就会常常去伤害别人。也许不是你的故意的，但是那个性格、那个老我，就会让我们不断的去伤害别人。但是当我们愿意顺服在上帝的话语当中，我们就可以成为别人祝福的人，求上帝帮助我们。我们要求神与我们同在，我们必须要知道，上帝给我们基督徒有3件事情，我们可以回去好好的学习。在我们的企业当中，强调这个快、准、狠。在我们的信仰当中，应该也要快、准、狠。什么是快呢？第一个快，就是我们要快的结出生命的果子。我们要看到我们的身旁还没有信主的家人，我还没有信主的朋友，他们就是我们第一个要结出的果子。第二，准，我们要准确的遵行上帝的道，我们要背诵，要默想，我们要实践上帝的话。最近牧师要我们期待我们背诗篇91篇，之前要我们背罗马书第8章，这是非常宝贵的。这礼拜我看到高中区，礼拜4的时候，因为我当司机，我必须要带他们高中区的弟兄姐妹一起出去亲近神。当他们去亲近神的时候，他们回程路上就在背诗篇91篇，他们背起来了，好开心，好喜乐。这是毕业的不是全部的高中区的弟兄姐妹，是他们毕业要去大学。这些辅导给他们最重要的事情，就是你们要把诗篇91篇背起来。当他们背起来的时候，他们好开心，他们可以分享。有一个姐妹是得睡眠者，非常的舒服。
可是他可以，我上次偷听他在带小组，我就听到他用10天91天来帮助我，来安慰你。第3个，我们要狠下心来，脱离那些陋习。在我们的基督徒的生命当中，一定还有一些污秽罪恶。面对这些污秽罪恶，我们一定要除恶务尽，赶草除根，不要再保留，不要再留恋。当我们愿意成为一个圣洁的儿女、光明的儿女，我们必定能够行在上帝的祝福的路上。我们可以像大卫一样，成为一个有情有义、信心满满、主动积极出击的得胜者。弟兄姐妹，在我的生命当中，非常感谢神，因为我可以在这个教会当中，因为这个教会是不断的帮助我们成圣的教会。求主帮助我们，不要只是追求外在短视经历的成功。看到歌利亚，不要只是想到他很大，看到强大的、可恶的这些强敌、仇敌、宿敌，一直又在攻击我，我就生气，我就没有办法，我就让他攻击好了。我们应该起来寻求神，起来依靠神。这首诗歌，我要跟你走。我们用这首诗歌来回应我们的神。相信在今天，你要赐给我们战胜死亡、战胜仇敌、战胜我们心里面的恐惧的极大的信心。求你要帮助我们，让我们可以能够昂首阔步，让我们抬头挺胸，做神宝贝荣耀的儿女。感谢祷告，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接下来有一个精彩的见证，我们交给我们的燕伟弟兄。弟兄姐妹、部长、弟兄姐妹，主日喜乐平安。我是合一青年学院的燕伟，毕业于实践大学，目前是在当兵。我父亲在我5岁的时候就过世了，由母亲独自抚养哥哥、姐姐还有我。我在大学的时候很努力的投入课业，拿奖学金，也很用心的经营人际关系。但是这些各方面的顺利跟成功，其实无法使我对人生更有目标。无法让我对未来更有信心。我也去夜唱、夜冲，我买衣服，我甚至1个月换1次的发型，但是这一次都无法满足我。反而我每次狂欢回家之后，我感受到的是更大的空虚跟黑暗。
有一天，我的同学邀请我参加校园的小组。那时候虽然不认识耶稣，我仍然走自己的道路，但有一句经文却深深地刻在我的心上：虚空的虚空，凡事都是虚空，日光之下别无新事。升大二的暑假，我再次受邀参加教会的营会。在当中，我想起从小身边的基督徒都充满了喜乐和盼望，这是我一直很渴望拥有的生命。所以我做了一个决定，我要稳定的认真参加每一次的聚会。我想看看这位神是不是真的。当我谦卑的来认识耶稣的时候，发现耶稣真的是一位又真又活的神，而且他的爱也真实可以感受得到。然而，因为经济的压力，我必须打工，我面对到打工的时间和聚会冲突的挑战。当时有一份工作，周末2个晚上的薪水几乎等于我原本1个月的薪水，但是我读到一段，这个是和聚会的时间冲突。那时候我读到一段经文，不要为生命忧虑吃什么穿什么，为身体忧虑穿什么。你们看天上的飞鸟也不种也不收，也不积蓄在仓里，你们的天父尚且养活它，何况你们不比飞鸟贵重得多吗？于是我选择为了聚会，我放下这个工作。后来感谢神，他为我预备更好的工作，他让我在系办攻读，这个工作可以配合课程，工作的时数也不用那么高，也甚至可以让我们在校园因此可以有一个很好的场地，我们可以在校园聚会。另外，大4的时候，我申请辅修服装设计，那时候刚学习起来，成为小组长，要投入更多的侍奉。可是因此我根本没有额外的时间可以打工。但在主的恩典中，亲戚们却奇妙的开始资助我，而且这些金额比以往打工的金额多了将近1倍。感谢神，当我选择走上帝的路的时候，他就奇妙的供应我。我所念的科系课业压力非常的大，常常要交作品。我的性格本身就很容易忧愁、焦虑，但信主后我学习靠神，竟然变得很有力量的去面对困难。神的话也成为我往前的动力。毕业前，我收到一位高中的好朋友的明信片，他信里写道：我还不确定是否真有一位上帝，但是我要好好的谢谢。如果真的有，我要好好的谢谢他，因为他让你恢复的像以前一样开心的模样。感谢神，他何等的真实。接下来有几点要为着在当兵的经历来向神感恩。第一，我很期待在服役的期间仍然稳定的主日，并且投入教会的侍奉。结果在选役别单位的时候，即使北部只剩12个名额，社会服务役的役男我们将近有150个人，神却让我选上在新店区池的老人安养中心服役。这里呢，距离教会开车只要30分钟。感谢神，他回应了我的祷告，让我能够继续的侍奉他。第二，因为单位是排职轮休，周间也能排假，所以我可以因此投入复活节的时候情境剧场服装组的服饰，而且回到实践的校园继续的开拓一同的侍奉和聚会。第三，为了排假制度，而且还有加上核发的荣誉假感恩，它让我可以参加6月的灵修营，还有暑期的外地短宣。感谢神，他所赐的恩典真的完全超过我所求所想。一路走来，无论是经济、是课业，或者是对于未来的方向，都遇到很多的困难跟挑战。但是当我回头看的时候，一切都是神的恩典，便将一切的感恩荣耀都归给在宝座上的耶稣的父神。谢谢陈业伟弟兄美好的分享。以下是奉献，请到传道。奉献是上帝儿女对上帝的感恩与敬拜。如果您还不认识这位耶稣，你也不认识信仰，请您先不用奉献。让我们用祷告预备我们的心，预备我们的奉献。这首诗歌也要用我们的奉献一起献上。
以下是天使时间，让我们有5分钟的时间，可以跟我们身旁的弟兄姐妹来分享。OK。请参照周报的第5页，或是参照两旁的投影幕幕。报告第1项，人才培育中心将于本主日6月15号下午1点到4点半，于5楼晨星厅举行阳光性格遇见神营会，给期待生命性格更像耶稣、拥有阳光人生的你。报名请洽各团契生命小组长。报告第2项，下主日6月22号为福音诗歌主日，请弟兄姐妹同心祷告，全心全力邀请亲友互会，侍奉者充满大能，互会者同享天恩。报告第3，本堂本周6月18到6月20进行全动消毒，周36月18晨祷后关闭，周5 6月20号中午的中午后开放，消毒期间全楼封闭。中国团契暂停1次。第4点，本堂福音网络文摘 Love Touch 爱触动杂志已于6月2号上线，请弟兄姐妹多多上网阅读，并踊跃传递给亲朋好友，必成传福音与生命造就之新利器。可上 Facebook 粉丝页搜寻 Love Touch 爱触动杂志，或连接上面的网址。报告第5。本周统一阅读圣经进度是箴言5章到箴言11章，请上合一堂网站聆听每日圣经之要。圣经之要的箴言篇已经出刊，若您还没有索取，会后可以到外面的那个招待中索取。以下我们要来回顾上周发生的大事。没有大事。好，非常欢迎大家参加今天的聚会。请问在我们当中有没有第1次来的新朋友？请您可以举个手，我们可以有一个小小的礼物袋送给你，有吗？非常欢迎大家来到合一堂这个大家庭。非常欢迎大家来到这个大家庭。我们接下来以下是主导文，请全体会众起立。主导文是主耶稣教导我们的模范祷告。若您还不熟悉祷词，请参照周报的封底或两旁的投影幕幕。让我们用主导文一同慢慢的向天父祷告，请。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愿你都尊父的名为圣，愿父的国降临，愿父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们日用的饮食，今日赐给我们，免我们的债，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，不叫我们进入试探，救我们脱离那恶者。因为国度、权柄、荣耀，全是父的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3一颂。
报传道。圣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、天父上帝的慈爱、圣灵保惠师的安慰、鼓励、陪伴，常与众弟兄姐妹在，从今时直到永远。阿们。感谢神祝福我们今日有美好的敬拜，请弟兄姐妹们可以自由交通后再散会。愿神祝福大家。谢谢。